杨柳台风直扑台湾，台东地区是首当其冲，市区的风力非常的强劲哦，吹到连人呢都行走困难。可以看到，妇人一只手扶着帽子，避免被吹走；一只手推着推车，艰难的前进。就算撑了雨伞，也会全湿，所以干脆就不要撑了，直接拿来护着菜篮。而且路过的好几台机车也都不敢骑太快，因为天气，尤其是风势部分真的很惊人。还有人好不容易进到了屋檐下，想要收伞，却也被风阻碍的关不起来。杨柳台风直冲东部地区，台东早上7点开始起风，应该是大家到市场采购的时间，不过路上人是少之又少，还有零星的民众骑着车，但速度也是能多慢就多慢，因为中度台风大家都不敢轻忽。提醒民众，杨柳台风影响东部会是最剧烈、最明显的，请宜花东以及离岛地区的朋友务必多加留意。中午的12点钟，带你来看到最新的消息。杨柳台风的威力强劲哦，不止东半部居民受到影响，金门防台中心也宣布哦，今天晚上6点开始停班停课，而明天中午的12点之前呢，也是停班停课。而详细的时间还有待这个防台中心的公告为准，而我们也会持续为您掌握最新的消息。再来看到杨柳台风直扑台东，太麻里火车站呢已经出现了至少11级的强阵风，车站旁边的铁皮屋还有警示牌都被吹倒了。现场的详细情况连线给记者。现在是在台东的太麻里火车站，现在接近中午12点钟左右，你看到现在风势跟雨势是非常的强大，因为杨柳台风现在就将要直扑台东的这个区，你看到这样风势雨势，记得其实已经快要站不稳了。目前根据气象署观测资料，已经有刮起大约11级的强阵风，雨势也是非常的强劲。可以看到，其实这个路数都是不断的在进行吹。那么连一旁边的这个来自英国的追风达人雷诺斯，他们今天也是来到现场，就拿着 GoPro 正在记录杨柳台风的动态哦。他们也表示说，以为这台风其实很小，但没想到竟然会发展的这么的强大，因此现在就在来进行捕捉。另外，你看到太麻里火车站旁边这一些摆在门口边的三角锥，其实本来都在直，但现在都被吹得东倒西歪，全部都是这样散落在马路边。甚至还有旁边的那个铁皮屋，刚刚就是因为风势太强劲了，导致整个就是往外整个直接倾倒过来。待会呢，其实杨柳台风在穿过台东之后，就会带来更强劲的雨势，听观众朋友要持续做好防台工作。继续来看到最新消息，受到杨柳台风的风雨影响，中午11点之前呢，台东县内总共有2322户停电，其中金峰乡嘉兰村振兴变电箱疑似爆炸，导致大约有309户停电，而台电还有相关的人员也正在积极抢修当中。而杨柳台风是来势汹汹哦，中央气象署就预估呢，它将会在台东附近登陆，而绿岛更是风雨的最前线。环岛公路上面呢，到处都是松脱的大小石块，绿岛更是出现了14级的阵风哦，这个铁皮看板都被吹翻，6公尺以上的长浪拍打上岸，就连海口浮潜区附近的山壁也都出现了瀑布逆流而上的奇景。不只是现在记者站在路上都站不太稳，连雨衣也被吹破，连我们来看到山上的水流原本是垂直而下，但因为现在强风把这个水都往上吹，不仅是往上吹之外，看起来就像一缕烟一样。绿岛柴口浮潜区附近有瀑布从山壁直冲而下，但狂风暴雨真的太强，大力把水往上吹，变成水往上流、逆流而上的奇景。记者在现场都必须蹲低马步，稳住身体才能前进。记者所在位置就是在绿岛的公馆渔港，我们可以看到现在室外呢，风势雨势是非常的强劲，尤其是绿岛暴风侵袭率是达到100%，现在浪高已经拍打到6公尺以上。长浪一波一波拍打上岸，海浪甚至超过了防波堤，风势真的好大好惊人。居民更连续收到2次国家级强风警报。绿岛可能出现14级以上阵风，相当于时速150公里，旁边管制的三角锥全都被吹坏，倒成一片。路上篮子乱飞，路边铁皮瞬间被强风吹开。杨柳台风来势汹汹，中央气象署预估会直扑而来，登陆台东，绿岛更是风雨最前线。
暑假的潜水圣地因为台风来搅局，街上一个人都没有。随着台风逼近，阵风和雨势越来越强劲。不止海边长浪，吓得大家不敢出门。从南寮渔港到龟湾路段，整条环岛公路上，山坡坍方，石块都掉落。看到这里是环岛公路的16.8公里处，可以看到现在这边已经有明显的土石松落，没有防护网把松脱的土石接住，落石甚至滚落到马路中间，占据道路。杨柳台风步步逼近，绿岛首当其冲，居民只希望狂风暴雨赶快过去，早日恢复从前的夏日光景。来看到绿岛这边的强阵风已经来到17级了，那兰屿这边风雨也很大，结果就有一艘船是被大浪给卷走。由于这是生财工具所以船家就不顾危险的下海救船。好的，主播可以看到一群民众在岸边东张西望，镜头拉近一看，海中竟然有一个人。不过他不是需要被救援，而是正在抢救这艘翻覆的船筏。原来兰屿东清部落有居民船筏被大浪卷翻，左邻右舍一群人顶着风雨冒险在岸边不断的奋力拉绳索。为了抢救自家的谋生工具，这个民众竟然不顾危险，甚至还下海把船筏绑上绳索，想趁风雨更强之前赶紧把这个船给拉上来。杨柳台风现在直扑台湾，目前强度也已经达到顶峰，兰屿跟绿岛更是首当其冲，都已经刮起了14级的阵风。当地居民的感受更加强烈，有民众说一早外面就已经是狂风暴雨，岸边的浪高更是超过5米，相当的惊人。杨柳台风直扑而来，整个兰屿都被暴风圈笼罩了，强风豪雨不间断，导致东清部落有258户停电，短时间内无法修复。而兰屿更是刮起了14级以上的阵风，这个球网是整片的被吹断，躲在房子里面也可以听到超大的风切声，甚至还有船筏在海岸边翻船，居民不顾危险也要涉水下海把船拉上岸。更可怕的是，浪已经超过5米了，5米巨浪。清晨，超大海浪一波接着一波，激起阵阵水花，不断袭来，拍打上岸。超大风雨让住在岸边的居民全被吓醒。居民看到有船筏翻了，居然不顾危险，涉险下海，要把船筏拉上岸。受到杨柳台风影响，兰屿地区风雨开始逐渐增强。豪雨伴随阵风，民宅上种植的树木全被吹到摇晃歪斜。窗户外狂吹强风，根据当地民众表示，风大到整个房屋内不断传出风切声，风压甚至大到出现耳鸣的状况。早上的风雨是你那个门我们都锁住了，它那个风还是可以这样，就是震动。兰屿在早上7点50分，根据中央气象署显示，一度刮起14级阵风，累积雨量也来到120毫米。球场上球网整片被吹断，一旁电线电杆全都摇摇晃晃，可以想见风势有多大。早上的风就很强，从3点以后它慢慢开始起风。我看那个后面那个工地，我拍给你那个照片它那一面墙就倒了。杨柳台风袭来，让兰屿整个笼罩在暴风圈内，导致东清部落258户停电，都还有待抢修。对此，台电表示是因为架空线路开关跳脱才会停电。不过目前风雨强大，无法进行巡视，将会等到风雨较小再进行抢修。台风接连来，让不少居民的家园恐怕都还没有完全修缮，又要忙着清理。台东太麻里地区现在也是风强雨大就连过马路的小狗都被风吹着跑。是的，主播，台风天路上风有多强，没出门说不准。但透过这段画面很直观可以看到，黑狗想过马路都没有办法顺走，每踏起一步想前进就被强风再往隔壁吹了一点。中台杨柳台风没有想要放过台东太麻里香兰地区，这一阵狂风让过马路的黑狗也招架不住。台东雨非常强，南回公路上香兰路段行经的机车速度也不赶快，就怕天雨路滑，整台车会摔跤。强风何时能放过台风？居民也很想知道。